大家好，我们是 Dolphy， 我是 vocal 手柑，我是鼓手 Rene， 我是弹贝斯阿婷，我是手快的吉他手 Louis， 我是吉他手 OK。我们是来自香港的乐团，然后今年我们出了一张专辑，叫做《花隐藏奶》，里面有八首我们的作品，就是类型有 pop rock 啊，比较 heavy 的也有 ，funky 的都有。对，然后里面有一首歌叫做《花木兰》。花木兰就是其中一首国语歌，就是你们可以听一下，就是台湾的朋友可以听一下。然后里面就是想说，女孩子也可以做跟男生一样做一样的建厂，对，就跟我们几个女生都很想的想法一样，对对。然后就是这个花影重来了，就是可以在台湾卖喽。对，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就去找一下这个专辑吧。然后对我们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就看一下我们的链接，这里有我们的链接，就是看一下我们的 Facebook。对，我们是 Dolphy， 再见喽。